又来挖山药了。这个位置啊，有树根了，别人没挖得动。我看了一下它的头还可以，我挖了看一下。盆子的话没在了，树根已经砍掉了。这种位置有乱铲的话，树根很好砍的。这个后还可以啊，就是挖的这种才有兴趣。昨天挖那种实在是太小了，底下刚有石头啊，直接那里直接被夹坏了。搞定了，还是可以的，不止2斤了，拿出来这部分应该3斤了。这里被石头夹了，然后下面被石头压住了，要坏掉了，人弄断掉，这节就拿出来吃了。这里又是一大颗了，这颗的话感觉有4斤了。这个头也不大，但是它藤子很大了，藤子已经掉了。有一小颗黄金了，太小了，给它种到旁边去。然后这个头的话很浅哦，因为上面这个土是硬的，这里被石头挤到断了，这里给它拿出来吧。哎，怎么断了2次啊？没事，这节发芽率还是高的，就给它种在旁边了。这节，这个头的话不知道还能不能长，因为这节太小，不小心就给它弄断了。不用盖这些土啊，等一下挖到下面了，盖那种潮湿一点的土。这个土太干燥了，怕它会干死掉。黄金的话就种旁边了。这个话好像不行了，是扁的，现在也还没多大。这里土是太干了，我朋友挖的，这么快就到底了，还是挺大的。搞定了，没多大，但是我刚弄这里的时候，弄到里面了，才发现它分叉了。它那个头我拿掉了，没注意啊。要是同一个的话就比较大了，就分叉的话比较小，但是还是比较好洗的。上面那节的，这里土质太好了，这种土又没有石头，然后到那里就完了。今年的货是不行的，去年的货还是下去了，老的那种。看老的还是下去了，都是顺着老的地方长下去了。这棵算比较好挖了，但是没多大，这个头又断了。这个头我拿去刚刚那里土质比较好的那里埋起来哟，这里不埋了，这里石头太多了。还是刚刚那个地方啊，那2个头就埋在这个坑了。刚挖这里下面土质比较好，没有石头，然后尽量就是头往那边，它的根往这边，它就长里面那边了，这样子人家才不会挖。这里现在是比较平了，到时候盖起来是老坑的话，人家就不挖了。山豆的话也捡了一些啊，就是安排在这一片了，这一片土质比较好。今天的货挺多了。我自己一个人挖的，我朋友的话也挖了这么多，大概差不多。这里的话我算了一下，大概6斤多、7斤左右重，所以卖掉4斤的话，应该还有2、3斤可以卖。回家了，刚刚下了几滴雨啊，又没下了。